送上门的不吃白不吃，先来一个尝尝，再来一个前身大魔椅，让你防不胜防。老婆，吃饭了。来了，老弟。老婆，今天这两个你选一个，选哪个下的？都一把年纪了，整天花钱没用的东西，选什么选啊？哎呀，老婆，生活嘛，重一点情调啊，对吧？哎，选一个。我不选，我就吃前面这个。你知道的？对，那我知道了。不知道不了啊。不后悔。哟，这么多鸡蛋呢？我最喜欢吃鸡蛋了。打开的这一瞬间，这娘们儿直接懵逼了。老婆，你怎么还不吃？啊，我现在不饿，我等会再吃。这不有水果吗？我先吃点水果。对，先吃点水果。看把你高兴的，让你先得瑟一下，待会你要是不哭，我就给你信。也不知道待会儿这娘们儿打开的这一瞬间会不会很尴尬。你别笑。好吧，你买的张大鸡，这样吃。你喜欢吃啊？喜欢吃，要不然我怎么会买的很大呢？还有啊，买了很多啊，这蛋拿过来。哦，这么多。对啊，那给你老公，给你老公喜欢吃，多买点啊。好。你别笑。好吧，你要不要吃啊？快点洗碗来。好。哎呦，我的红烧肉啊，啥情况？不好意思啊。